嗨，朋友们，欢迎来到 Max 无限创意。生活在快节奏的时代，工作占据了我们大部分的时间，真正留给我们去体味生活的时间并不多，只有在晚上才能有几刻的休息时间。因此，晚上休息的质量对我们来说十分重要。但如果问这世界上什么声音最让人难以忍受，我想应该是早晨的闹铃声。早上听到都会痛苦万分，但却不得不每天面对它。我们期待一种能够自然叫醒你的闹钟。下面为你介绍的是超立方体智能闹钟，它既能在晚上哄你睡觉，还能在早上自然地叫醒你。超立方体内部装设有日出模拟编程，它摒弃了传统闹铃的暴力唤醒方式，利用逐渐增加的光和声音，更自然地叫醒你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超立方体不仅仅是一款闹钟，它配备有3个无线充电接触点，任何支持无线充电的设备都可以在上面充电。我们每天都要去关注我们的手机或其他设备的电量，因为我们的工作和日常的生活都离不开它们。而这台智能闹钟可以同时为3台设备充电，而且它可以根据你的设备自动选择充电功率，充电速度是传统无线充电器的2倍。更令人赞叹的是，超立方体采用了模块化设计，当你离开房子时，对其进行简单的折叠，就可以轻松放入包中带走。你还可以额外购买旅行组件，方便在外出旅行时使用。此外，它还附带有蓝牙音箱，能够给你身临其境的声音体验。这样一款集闹钟、无线充电器、蓝牙音箱为一体的神器，肯定会给我们生活带来极大改变。视频来自 HyperCube，由 Max 无线创意方剪辑制作。